咱今日来个这个就是爱唱歌、爱跳舞和主耶稣，阿门。大家隔壁咱打，咱就爱唱歌、在跳舞和主耶稣，哈利路亚。因为我相信主的力量有到咱每一个人的身体，阿门，哈利路亚。有个力量，有个力量在挣扎，充满了我的心房，使我能把歌唱，赞美我神耶和华，好像冬天的阳光，温暖了我的心房，带着生命的力量，没有人能够抵挡我。我敢想，耶和华是那么大，因此我要赞美他。唱唱歌，跳跳舞，专心算是赞美耶和华。抬起头，面对胸，大声欢呼着手打。我的主，我的神，我的上帝，我的耶和华。你是我们的力量，有个力量在挣扎，充满了我的心房，使我能把歌唱，赞美我神耶和华，好像冬天的阳光，温暖了我的心房，带着生命的是短暂，可是我拥有一件永恒的礼物。我知道天上有一个美丽的天堂，告诉你，我天上有个家，小鸟自由的在飞翔，现在飘主耶和的声音，我儿每天穿上美丽的衣裳，告诉你是多么的美丽。在天上我有个家，让我们一起分享这个家。
知道世上的财富都是短暂，可是我拥有一些永恒的礼物。我知道天上有一个美丽的天堂，告诉你，我天上有个家。小牛只有在飞翔，小牛只有都在飞翔，却在飘越一样，发出悦耳的声音。我每天穿上美丽的衣裳，告诉你我多么的美丽。在天上我有个家，让我们一起分享这个家。有我的爱，有我的心，来自接你这个家。小牛只有在飞翔，小牛只有都在飞翔，却在飘越一样，发出悦耳的声音。我每天穿上美丽的衣裳，告诉你是多么的美丽。在天上我有个家，让我们一起分享这个家。有我的爱，有我的心，来自接你这个有我的爱，有我的心，来自接你这个有我的爱，有我的心，来自接你这个家。哈利路亚，阿门，阿门。咱还没做时候，咱家给别人打，咱天上有一个家。阿門，哈利路亞，兄弟姐妹請坐，咱嚟聽這個禮拜報告。